你们要学肺的放大吗？要。肺的放大哈、肺在我们的肋骨里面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把肋骨拿掉。那如果单纯只是放大一个器官，直接就掀开，那不然的话，有那个四肢的放大的方法，顺便教哈。我无咧算成本来的，我唔是一个真优秀的生理人，我是刚才讲我爱情。那个我们的肋骨我们在我们的手跟我们的脚放大，手跟脚放大，所以呀、5根手指头轻轻的贴住它的形状，不是这样子啊，家里做的比较正确，贴住你的手，然后轻轻的外转，一个手指头一个手指头慢慢转。转完第一次之后，你去摸摸你这一边的骨头，它就碰起来。你可以吸一下气，这个地方肋骨通通跑出来，这边就摇摇哦，这边准的这边碰碰，然后再来的话换这个手，换另外一个手，就这样外转，贴住外转，贴住外转，贴住外转。对，肋骨的气会被放大出来，气放大出来，两边都转了之后，这边就可以摸得到了。老师，为什么转手指它的肋骨的气就会冲出来？器官放大有一些都是用对应的位置。像手跟脚，它的放大就会在肱骨头跟髋臼窝。那就无关乎我的这个手若是摆这样子也 OK， 还是说一定要在肋骨？但是通常习惯是放在这个地方嘛，就会不会太高这样。然后还有脚的部分，脚的部分一样你可以这样贴住，贴住之后外转，它有阴面跟阳面。贴在哪个膝盖上面？不是，脚趾头。这个是放大脚趾头，一样贴住外转。所以你们不用像我这个样子我只让你们看怎么样。所以就轻轻的贴住你的脚趾头，然后外转。一定要贴住脚趾头。对，贴住脚趾头，然后外转。跳进来？不用我只要做给你们看，外转，然后呢，这个时候你呼吸一下，就变得很松，有没有？呼吸就不会那么重，因为肋骨它被放大，然后在这个地方就闪得很厉害。这个是肋骨的放大，然后呢还有个胸骨柄，对不对？是，对不起，然后放大右的肋骨是要在右边吗？同侧，同侧吗？同侧，对。然后呢还有个胸骨柄，胸骨柄在哪？在肩椎，在肩椎，肩椎的时候，两个手的气一前一后进来，一前一后进来。贴到肩椎之后，慢慢的手是这样捧着进来的，一手进来，两手进来，然后慢慢的往下推，往下推，往下推。两个中指的指尖要相对，贴到你的尾骨，然后掌心贴肩椎，轻轻贴住这样往下。一样3到5下就好。这个胸骨柄就被放大了。这个时候整个胸腔你会觉得很舒服呼吸不太用力，有没有？整个就松掉了。这个是我们的胸骨柄跟肋骨的放大。那我们心脏在这里那个肺在这里肺在这里。那你如果再仔细一点的时候，可以把你的横膈膜切开，横膈膜在这个地方。那横膈膜通常是用盘跟用勺，下方要先切，因为火气才往那边跑。所以你到这个地方出来，轻轻的去触碰一下，然后呢这样贴进来。你可以深呼吸，这里有个膜在这里，从它的下方这样子一盘，这样转手出去，盘出去大概3下就好了。那然后呢，对方手，所以是这样子扫出去，这样扫出去，这样子扫出去，这样扫出去然后呢，扣住，拉出来，就在这个地方了然后呢，耳尖放大，耳尖。轻轻的扣住你的耳尖，往上提，往上提。2个手同时没关系有没有？你这个前面这个就冲出去了，你这个时候呼吸比刚才又更松了一点。有没有感觉？是胸闷的时候比较。可以。然后呢，接下来要放大我们的肺了
好，这个时候肋骨放大，我们的那个胸部柄放大，好，然后切开，好，一样切开，大概3下，切表就好了，然后把它打开。好，有的时候器官放大出来，压住的时候你会比较不舒服。好，然后我们的肺在气管这边进去，好，所以大概刀浅浅的把气管切开，气管切开，好，然后呢，就从这个地方进到你的气管，一样，好，从气管这个地方切开的那个切口进去，然后慢慢的一挺胸，就出来，肺就在这里，然后呢，大概你可以找到那个等高的那个肺气管的出口，轻轻的用这样子的方式拖3下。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放出来啊，但是你们要来这边摸也可以，在你们座位上摸也可以，你可以在这边摸到许多的电动盘，这里就有一个，这里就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。有什么？电动盘在这里，对啊，在这里。那是代表肺胖，肺胖。肺胖。有没有？你在深呼吸有没有？一个一个的球很多，这里也有，哦，这里也有一个，哦，这里，这里哈，对，就跟那个手电灯泡一样的，啊，很多，因为肺胖很多。不小心才可以摸得到。不会啦，这边也有，有些，好像下面这里也有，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个麻麻的有没有？穿出来我手多少？好不好？好，我稍微吸一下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肺的放大。那出来了之后，这边有个主气管，那2个支气管，好，然后到末梢。现在大概可能那个气就到窗户那个地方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的感觉啊，呼吸就觉得很松。好，那你们应该有共振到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就是肺的放大。那这个部分啊，我们大概稍微把它磨一磨，对于我们大肠的一个能量的通畅都有帮助，好不好？这个是肺的放大。好，那你们可能会觉得说，放大之后怎么办？它一下子气就散开了，就没事了啊。那它感呼的可以改悠悠的，啊，这个咳嗽的、胸闷的都可以用。然后如果大肠宿便的，因为我有讲过吼，阮有啥物件物件吼，你最头做到尾吼，时间真长，做袂完，所以就选择你比较需要的那个部分去做就好，把火气拉一拉。那如果可以的话，把它活一活，至少这样活一活。这个常做啊，你的呼吸的功能会比较好，心脏压力也会减低。就这样子，再把它拉一拉，好不好？那气就下去了。这个是肺的部分。我帮别人做的，对，帮别人做的时候啊，通常我会用它是在我的外面。好，那像刚才，比如说手的放大，放松腰，然后脚的放大，好，按照胸部柄我就会肩椎我就这样贴，我就会反身这样贴它，贴它就稍微感觉到了之后就往下带，好，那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我大概就会稍微吸一口气，我就知道它气管在这里，我就会这样切，这样切，然后我会这样进来。进来了之后，好，因为我做完治疗的时候，我做这个动作了，所以我习惯没有看到你就这样做，然后他就在这里，然后就是一样，2个手进来，就是这样，这样，打的时候，它的肺就会被放大在这里，这个很有趣哈。如果说你看得到的，就这样帮他做，像这个是隔空，就是把他的气放到这个地方来。然后就这样做，把你手，然后横膈膜的部分就这样子拉开来，耳朵放大，耳尖来。这个资料其实你们都有，你们只是都没有看仔细而已，在最后面。来，在这里，这个资料你们都有我附在上面，只是说因为我也不晓得说有没有机会教。在最后面，在最后面，然后选第3章，第4章，第4章，
那所以刚才呢，可以把有弄到的先把它勾起来，像肋骨、胸骨，然后锁骨没有锁骨没有，耻骨没有。其实坐骨、耻骨都谈过你们记得吗？眼眶四周，脚没有，手没有脚还没有，背有大肠对，刚才说的那个是大肠，器官放大其实有准备要教但是因为编排的关系，所以不知道。好，那所以呢，今天就是想要特别把这个新的讲义拿出来跟各位分享跟报告一下，就是这个病现在正在进行，所以就是把肺跟大肠养好，养好。那要吃白色的东西吗？对，可以吃一些白色的食物就白菜哦，山药。白菜啦、山药啦，这种杏鲍菇啦。可是哪吃白菜不是比较冷？大白菜比较冷。但是就是添一个姜，百合也可以，莲藕，莲藕是很免费的，对啊，你看到白色，但是好的东西也不过量，好的东西也不过量，好，然后我们再稍微聊一下我们肺的常见的现象，胸闷、呼吸简短、过度换气、皮肤，然后呢，心理特质其实跟你的想法太多，跟你焦虑有关，然后呢，胸椎1到6椎，然后上胸腔上手，我们讲上胸腔的部分就是前面的，刚才讲的腹腔就是前面的，好不好？后面的我们就会讲胸椎、肩椎，好，这个是大概我一直想要说，因为最近这些人他们症状都出来了，所以就先提早跟大家报告，提早跟大家报告。